北区公园里活动中心4号正式完工启用，这栋建筑超过32栋，市府积极推动公共建筑耐震补强，替结构安全把关。这回总共投入1980万的经费。对于既有的活动中心，也要全面的检视，凡是有结构还不行的，我们还是要耐震补强；外表不行的，我们就要拉皮。那外表跟结构都不行的，甚至已经破败不堪了，我们就要重建。所以呢，在我们任内已经这个有26个活动中心是这个新建的。那耐震补强包括拉皮的，总共有41座。因为伫台南公园边啊，所以甲8档菩提树啊加入造型意象，非常的水，甚至也阁互人误会讲是民宿。同时，活动中心周边有台南甲各个商店组织，因此有新住民来进驻。一个楼层是租给教会，来作为新住民他们平时一个交流及聚会、上课的地点，也是我们代表我们的台南来照顾我们外籍移工来到我们台南工作的时候的一个集会的场所。30年前第一批的太极移工移进过来之后，因为离火车站很近，又有公园，他们可以聚在一起，就慢慢的形成了东南亚聚落。所以我们今天邀请的是印尼、泰国、越南3位老师，把他们的传统文物拿出来展出。北区公所展现另类的国民外交，特别是市站楼扣掉活动中心使用，其他楼层使用率相当的高，一档的租金收入就破8万。整体建筑的安全性提升了后，是予当地完善的公共空间。台南新闻所在采访报道。